呀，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可爱的大熊猫在吃竹子的时候，那咔嚓咔嚓的声音是怎么发出来的吗？快和我一起来瞧瞧吧！大熊猫呀，它们可是有着超级厉害的咬合力哟，它们的牙齿就像小钢牙一样，又锋利又坚固呢。当它们咬断竹子的时候呀，竹子的纤维啪地一下就被切断了，就好像在说：“哎呀，我被大熊猫打败了。”然后就发出了那清脆的咔嚓声哟。而且呀，大熊猫咀嚼竹子的时候也很有趣呢。它们的上下颌就像小马达一样，不停地动呀动，牙齿和竹子不停地摩擦挤压。竹子虽然硬邦邦的，但是在大熊猫的强力咀嚼下，也只能乖乖地发出咔嚓咔嚓的声音了，就好像在抗议：“哎呀，别咬我了，好疼呀！”除了这些呀，大熊猫在吃竹子的时候，嘴巴还会一张一合的，舌头也会在嘴巴里搅来搅去的，就像在和竹子玩游戏一样。这些小动作也会让声音变得更加丰富有趣哦。大熊猫吃竹子的方式主要是咬切式。它们会用强大的门齿啃入竹子，然后利用臼齿进行咀嚼。由于竹子比较坚硬，纤维多，这种咬切的方式可以帮助它们将竹子咬断并嚼碎，以便吞咽。有的大熊猫吃竹子时还会展现出剥皮的技巧，它们会用嘴娴熟地撕去竹子外面的青皮，只吃里面相对鲜嫩的部分。大熊猫进食竹子的速度相对较快，这是因为它们需要在最短时间内摄入足够多的食物以获取能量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